老板你先休息，看一看你的儿媳，想这一种款式配不配你儿子。小子你有出息，老爸替你开心，老天算开了眼，眷顾了我儿子。亲爱的老爸，这种天气我想带你儿媳去街上买点好吃的。儿子你要多少直说，我都给你，咱不能够小气，加把劲养我抱孙子。老爸你这样支持儿子，我一定会努力，十个月养你抱孙子。这里是我存了大半年的积蓄，你先安排儿媳，又不够开口跟我提。再见，爸爸，拜拜啊，拜拜。